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民说。中国在洞朗新建的宿舍楼整齐划一，印度人认为可以驻军数千人，因此感到惶恐不安。今日印度报道说，中国在洞朗地区建设了大量的军营，可以驻扎数千人，还特意配上了不少的照片。就从印度发的这个照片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在中国一侧是整整齐齐的建设了一片宿舍楼，还能看到移动通信的基站。看起来和内地的居民小区没什么区别。印度说这是中国的军营，但是稍微有点军事常识的人都能判别出来，这是中国政府为边境居民修建的居民新村，根本就不是什么军事设施。如果没有印度的骚扰，洞朗问题压根儿就不是个问题。所谓的争议区在中国和不丹的边境上，与印度根本没有关系。而且双方的话价沟通一直在顺利的进行。印度之所以要掺和到洞朗问题上来，主要是因为这个地区的战略位置。印度坚持认为，如果中国控制了洞朗区域，一定会威胁印度的安全。因为这个地方可以俯瞰位于不丹和西京之间的楚摩比山谷，还俯瞰着西里古里走廊。对于这条走廊我们在以前的节目中做过介绍它是联系印度本土和东北部的唯一的通道，有公路和铁路各一条，最窄的地方只有22公里宽。洞朗地区山势险峻，交通很不方便，经济落后，边民生活困难。那现在是21世纪了，内地和西藏的大部分地区的发展日新月异我们不能让洞朗地区的老百姓一直生活在上个世纪吧。随着国家实力的增强我们现在在财政资金和建设技术上都有了改变洞朗落后面貌的能力。这是2017年我们在洞朗地区修建道路的背景。但是由于印度的无理的走牢，双方发生了严重的对峙，其结果是进一步的促使中方下决心彻底的解决洞朗地区的基础设施建设问题。那经过这几年的努力，我们看到洞朗地区的道路交通情况是彻底的改善。今日印度报道说，印度军方对中国的大规模建设仅仅是表示严重关切，再也没有了动手的勇气。印度在洞朗肆意妄为的时代结束了。下一步，印度会对洞朗问题做出什么样的反应呢？显然，印度试图在中国和不丹的边境划界谈判当中横插一杠的企图已经失败了。根据印度一贯的能占便宜不能吃亏的德性，很有可能在其他方向制造麻烦。印度可能有2个动作，第一个是在中方条件比较不利的东段，也就是藏南地区加大蚕食中方边界的力度。第二个是可能会进一步的加强与美国的勾结。就在中国和不丹就边境划界问题进行谈判的时候，美国和印度举行了一场规模不小的联合演习。美国出动了2架 B-1B 轰炸机前往印度，这也让印度人相当的激动因为这是他们多年以来第一次见识什么叫战略轰炸机。印度既造不出来，也买不到，更养不起。美国轰炸机到印度参加演习，似乎是给印度打气壮胆美国也确实在反复的拉拢印度加入反华军事同盟，但是印度一直没有迈出这一步。印度政府很清楚美国并不是为了保护印度的利益，而是为了让印度去给自己当炮灰。另外，如何处理和俄罗斯的关系也是印度面临的一个难题。如果靠拢美国，就必然要站到反俄罗斯的阵营中去，这对印度来说将是一个巨大的战略损失。但如果能够利用美国的拉拢，获取更多的手段来反对中国，比如说购买数量更多的山地作战装备，向美国索要更多的军事情报等等，印度政府在如何取舍上需要权衡。有句俗语叫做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既然印度处心积虑的要在中印边境这样的高原高寒地带，更多的是不毛之地占便宜，那我们不妨也在他日夜担心的西里古里走廊上动动手脚。我们也可以公开讨论一下切断这条狭窄的走廊的战术和战法印度东北各邦独立倾向不是很浓吗？布拉马普特拉河的上游叫雅鲁藏布江，中国急需修筑水坝发电印度的死对头巴基斯坦的武器装备还可以升级改造一下的。
谁承认席间并入印度了呢？不丹和尼泊尔不是要发展经济吗？和中国有大把的合作项目可以谈的。修理印度，中国有的是办法。好，这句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